上海迎来了迪士尼，不过大陆首富万达集团的董事长王健林却是隔空叫阵喊话。他戏称迪士尼根本是好虎架不住群狼，而且早于迪士尼三个星期，在江西南昌就开设了所谓中国版迪士尼的游乐园。万达城里面呢，融合了江西景德镇瓷器的特色，跟上海迪士尼相比，面积虽然小了一点，不过总投资金额号称更多，而且结合了万达集团的房地产、饭店、shopping mall 等等，那么希望能够打造出独特的万达城。我们就来看看大陆首富他要拿什么来 PK 美国米老鼠，请看陈向如跟李黄龙在江西的报道。好虎架不住群狼，来来来，我那边去干点舞好不好？来来来，我没钱呢，我就是有眼睛的，要看的。那边十二点呀，十二点，这本地人等也是十二点。你上海一个迪士尼，万达在中国可能在其他全国所有地方哗啦哗啦开个15到20个。现在已经不是看米老鼠唐老鸭就为之疯狂啊，这个盲目的追随那个年代了。再加上中国有万达，他实在不应该来中国。既然要跟迪士尼 PK， 万达乐园就充满了浓浓的中国味。假山上面呢，你可以看到大红灯笼高挂，而旁边的手扶梯呢，它的屋顶是飞檐翘角。另外呢，在整个乐园当中最醒目的，那就是门口的这一条长达200公尺的金色长龙，一路引导着民众从入口进入到乐园里头。带着 Mickey 头饰照相的美眉们，背后是孙悟空和猫熊站在莲花上。迪士尼乐园强在不论你身在哪个角落，它都会用强烈的 image 告诉你你在迪士尼。这点万达乐园也有，不论你身在哪个角落。一、二、三，这是牛郎织女。好没有啊？这是七仙女。哎，你以为只有这些不会动的吗？有有有有有，乐园设施也无处不提醒着游客，你身在中国。这个游戏呢叫做飞天灯笼，我应该很确定了，迪士尼应该没有这个东西呢。哦，它呢就可以想象中你自己是一个灯笼，然后呢现在被高高的挂起，哇，现在应该是离地面大概有15米吧，我在想，好高哦，一颗灯笼在2名游客，有一点像儿童版的大怒神。晚晚上，跟着各位游客朋友们玩的愉快。换言之，如果你被旁边的尖叫声吓到屁屁喘，那么你就可以考虑把自己当灯笼。还有这个，前后摆动你身后的摇杆，摆动的越快，有点像空中版的旋转咖啡杯，只是咖啡杯换成中国佛教的莲花座。当然，大型乐园一定会有的云霄飞车，万达乐园也有。像迪士尼一样无时无刻不提醒你身在中国，其中一座云霄飞车是穿梭在象征东方的竹林里，想象自己犹如卧虎藏龙里的侠客飘忽在竹海之中。欢迎大家游玩归来。哎呀，好恐怖，好嗨，但是很爽，好难受，好刺激。腿软了吗？软了，软到不行。还能走吗？你能走，能走，可以走。吓死我了，好刺激。2、1，启动。一个月前，你知道大陆首富王健林盖了乐园吗？现在全大陆民众都知道了，因为他在节目中公开唱衰迪士尼。他这么高的成本，我就断定，他只能采取高价格，来维持财务平衡。高价格就会流失客户，都是我们这边大学生可以消费得起的，对，所以这点是更适合我们的选择。进来门票多少钱？进来门票198。迪士尼中国的这一块财务，10年到20年之内赢不了利。你相信他会打败迪士尼吗？我相信，因为迪士尼怎么说是国外引进的，但是万达这个是咱们中国人办的。王健林军人出身，最讲究战略，普通人要花好几亿打新乐园广告，他节目中几句话轻松达到宣传效果，加上迪士尼世界第一家喻户晓，首富的野心当然只跟第一相较。南昌江西的省会，
它连接的珠三角和长三角，往南连接广东，往东连接了福建、浙江和上海，旁边呢还紧邻了湖北跟湖南。因为这样的地理关系，让王健林选上了它，在这建了中国版的迪士尼。南昌万达乐园投资1100亿台币，上海迪士尼1700亿，多了54.5%，面积万达200公顷，比不上迪士尼390公顷。但王健林在乐园旁边盖了大型 shopping mall。综合江西景德镇瓷器，世界最大青花瓷建筑，宛如26个巨型大缸。里头中西合璧，有快时尚品牌、餐饮，还有电影院和室内互动式 3D 游戏。室内结合室外，打破季节和气候游玩限制。走出去，旁边紧邻饭店和新建住宅。王健林凭借地产起家的优势，拿地便宜，快速在二三线城市打造11住行娱乐齐备的新城，目标大陆新兴中产阶级。我们还是就近原则，我觉得我南昌比较好，因为坐车也是一个啊，还有小孩也不适应啊，我们就住在旁边呢，再走路就到了，很方便。来吧朋友，跳起来吧。万达乐园游行，中国仙女取代了白雪公主，中国民间故事里的钟馗取代了白马王子，无法和有90年历史的迪士尼比动画角色，万达用5000年本土文化相拼，瞧江西民众依旧很买单。首富大战米老鼠第一回合 ，Action！TVBS 新闻李黄龙、陈向如江西报道。